哎，王四儿，最近这工作累不累？是有点累啊。今天啊，我带你吃点好的。吃点什么呀，今儿个？先不说吃什么，咱还是老规矩，给你找一新车，咱一块开着去，怎么样？行，我看行。就是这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四儿。哎，好久啊没给大家拍车轮上的美食了。那恰巧呢，今天啊这台广汽传祺 GS3 影速，哎，我觉得它是整体来说定位还是挺年轻的。所以呢，看到这台车的第一反应啊，我就是想带大家呢一起尝尝这美食，尤其是啊带我们公司最年轻的主持人王四儿啊，年轻人开年轻车，咱吃点什么呢？吃这个馅儿筋啊，听过吗？馅儿筋还真没听说过。对，这馅儿筋呢是。北京门头沟的这个非遗产物啊，就你在别的地儿吃不到，而且现在呢，门头沟啊其实也没几家店了。它其实简单来说呢，就是烤串，哎，改良版的烤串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呀就准备出发，边走边给大家聊。还是老规矩啊，导航去。导航到马先生现金。测结果选一个吧。第二个。好的，这就向马先生现金中门花园粮食家园店出发。好了，然后现在呢，我们出停车场了，准备往过开了，一共是29公里，然后预计呢是35分钟。哎，其实中午这会儿挺好的，路上没什么车。确实。哎，那你觉得这个影速啊，这台车就给你第一反应是什么呀？第一反应就是看这个外观啊，非常年轻，有点运动范儿，然后就是这个颜色也非常有活力。哎，你这算说到点儿上了，你是不是提前查资料了？我还真没查过资料。没错，你说这颜色，这叫一份紫啊，这是24款新出的颜色，就是你感觉它这色儿，我觉得还挺好的，就是你看紫不紫、粉不粉的，我觉得这苗儿也是一粉紫，就有点谐音，你发现没？确实。就是而且呢，就是我觉得无论是女生还是男生啊，就这个颜色其实都还挺好看的。哎，那另外就是这车啊，其实也在前不久刚刚上市，然后24款嘛，就这一个，就咱这一个款啊，叫影速270劲致 Max。它的售价呢是10.88万，但是我觉得目前店里应该还是有优惠的，所以说其实这车，落地我觉得就10万出头吧，就所以可以啊。对，这就是今天咱俩聊的背景，就以这个10万左右的这么一个价格，哎来说这台车。然后王四呢，其实你也开了一会儿了啊，就这车，我觉得以你多年的经验，你应该能大概猜出它的这个排量以及它的变速箱了。这么一会儿啊，我感觉这台车的排量可能是一个 1.5T 或者 1.6T 的吧。有劲儿是吧？对。其实这台车呢，它是 1.5T 的啊，然后是这个广汽传祺这第3代举浪动力，就是它热效率呢是超过40%了。哎，所以说就是表现出来2点特别好。就第一个呢，就是它的动力很强；第二个呢，就是它的油耗还很低。然后这车呢是一个177匹270牛米。它的破百时间呢是7.5秒，官方称的，但是我觉得实际体感下来呢，还是挺窜、挺有劲儿的。然后这变速箱呢，相信你也开出来了吧？我感觉应该是 EAT 变速箱吧。哎，这小悬念就成功了，没错，这是7速湿式双离合啊，就是因为你开着感觉它挺平顺，对吧？确实。而且呢，包括它这个湿式的设计啊，其实你像现在我们在城里啊走走停停，我觉得都挺舒服的。对。再加上双离合传动效率高嘛，这也是刚才说的加速快的原因。所以说啊，王四儿，就今天为什么叫你来？因为你很年轻，对吧？咱公司最年轻的主持人。那你对这个车要求，我觉得肯定有2点啊。第一点就是动力要强，第二点呢就是咱平时可能开个车还得省省油。然后油耗呢，这车 WLTC 啊是6.18，所以说如果说像你这样00后啊，其实买这车可以既满足对动力要求又高，然后又省油省钱，这么一个效果。另外就是这车呢，其实它还是配备了这个 iDgo 的这么一个驾驶辅助，也就是说这个达到 L2 级别。然后广汽呢，之前我也是试驾过爱安的这个 INV 霸王龙，这是新款的，那套也是 iDgo 啊。就是我觉得2台车的整体逻辑其实应该还挺相似的。正好呢，一会儿我们在路上呢，你也来体验体验这套系统。行，没问题。哎，兄弟们，有个新情况，这来之前没做好功课。根据我的到门头沟这么一计算，就是这个名字里所有带馅儿筋的店，这都是下午4点、5点之后营业，这中午不开门。所以说呢，我们2个啊是历尽了千辛万苦啊，找了一个熟人介绍，打了这9981难，
是不是介绍了一个这个名字里不带馅筋的，但是有馅筋的店，我们去尝尝怎么样？来，王帅，那感谢，尝一口，尝一口这传说中的馅筋啊。这个馅筋啊是非遗，其实呢，这馅筋做法呀，就是把这个肉切成肉馅，然后呢再混上有混脆骨的，有混这个肉筋的，有混那个筋的。这个馅筋呢，其实它有鸡肉、有猪肉，然后还有羊肉。然后今天这个其实我也没太吃出来是猪肉还是鸡肉，但是整体口感还是不错的啊。它应该是肉馅混着脆骨。哎，王师说说吧。确实啊，这里边这个嘎吱嘎吱嚼这小脆骨啊，确实挺香啊。哎，我就看在我拍着这个的时候，我们这个摄影老师他流口水啊。来给您一串，来给您一串。哎，好了，今天咱这个节目有点特殊了，临时去了另外一家尝了尝这个馅儿筋。哎，馅儿筋也吃了，车也开了。那我先总结馅儿筋，然后你来总结车，好吧？好的。啊，那这个馅儿筋呢，我觉得其实作为说是门头沟的这种非遗啊，外边吃不到，其实还是很有特点的，尤其是它的口感，那包括它入嘴的这种。哎，这种非常有嚼劲儿，然后呢，它又就是嚼着很散，很好嚼。哎，我觉得是很冲突的这种口感，吃起来还是非常棒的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还是想去4点之后去更多的门头沟馅儿筋尝一尝。好，那作为一个00后王四来表达一下你对这台车中肯的看法吧。首先这台 GS3，我觉得首先外观非常年轻。这台车 1.5T 的一个动力呢，加上一个7速湿式双离合的一个组合，整体的动力非常够用，而且它的这个油耗也做得非常不错，我觉得年轻人啊，在这个价位选择这台车绝对是没毛病的一个选择。好，那最后问一个非常私人的问题，你喜欢这个紫色吗？我说实话啊，还挺喜欢的，还挺喜欢。好。